都不要动，不要动的话，躺在海面上啊，也不会沉下去的，真的。但是要知道那个要领，什么要领呢？就是说，那个海水表面有一个表面的张力呀，啊，你不要破坏那个张力，啊，你躺在那个水面上的时候，哦，就是这样。头往后仰啊，让这个胸部，这个肚子这里哦，变得比较高，啊，比较高的话，它同样那些里面那个氧气呀，啊，能够承受的重力就更多了，啊，两个脚呢，就是说自然的这样让它下垂，啊，两只手这样，像那个十字这样哦。打开，这样就让我们身体的体积比较大，啊，比较有浮力，关系在这个地方啊。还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闭气的时间要闭久一点，然后要换气的时候要快一点，它自然就不会沉下去啊。再久的时间也不会沉下去。这样就是让我们的胸部、腹部那里啊，保持在比较高一点的地方，不会把海水表面的张力破坏掉。头稍微往后面一点。这个手张开就是让我们的身体面积变大。浮力更强。我都无听到